信你这首歌大概没有几个其他歌手可以唱。被誉为国民歌手的周华健，他的歌声不知陪伴了多少人的青春岁月，至今他的歌曲被很多歌手挑战翻唱，而下面这两位竟当着原唱的面挑战，一开口就把台下的周华健听得目瞪口呆，惊到表情失控。这首《天下有情人》在周华健的心目中，他和齐豫的合唱是天下无敌的。真正的一度以为我跟齐豫的合作应该是天下无敌的，但没想到却被周深这小子打破超越了。在听到他的演唱后，周华健竟起身赞不绝口，并鞠躬感谢他为这首歌注入了新的生命力。你们真的给了这个歌另外一个新的生命。谭维维煞气十足的开嗓，将周华健这首《刀剑如梦》全新演绎，听得台下观众惊叹不已，热血沸腾。也有人认为谭维维的翻唱不尊重原著，但个人感觉翻唱不能是单纯的模仿，只有唱出自己的特殊，有全新的突破，这样歌曲才更有生命力。